江江 Hops 的千层蛋糕，传说中来这边一定要吃的。可是因为我们今天去店面的时候，那一间店实在是人太多太满了，所以我们就外带回来吃了。一个蛋糕多少钱？700-800。700-800块日币，所以换算台币的话是大概200多块一片。既然这么有名，你看我们今天下雨天把它买回家，他还帮我们带着穿雨衣。我女儿现在在碗旁边，实在已经疯狂了。你坐下，你坐下，你等一下要跌倒，宝宝哦。你坐下，你坐下。妈咪拿蛋糕给你吃。哒哒哒哒哒哒哒。哇，其实它外带还特别，它里面是这个材质，会不会它是有一点稍微保冰啊？然后呢，它其实很贴心的帮我们都写上了需要冷藏，然后上面有一些保存期限，然后对，就这样。好，我现在打开咯。 OK， 所以买回去的话是需要冷藏的，它就会有贴那个消费日期，就贴纸贴在封口上。我先把贴纸打开，江江你看，江，我们买了三个口味，这边过来。我们买了三个口味，一个是这个一定要吃的水果千层派，然后这是什么栗子吗？栗子跟这个是巧克力栗子，也不知道我老公他就是不知道是偏好栗子口味还是怎么样，所以有两个是栗子，一个是我指定一定要买的水果千层派。那我现在把它拿出来试吃看。噔，它里面有放这个好几包，就是那个保冷剂。其实台湾很多千层派的牌子，他们包装都很精。上次我有开箱，在台南开箱那个深蓝咖啡，他们的千层派下面有放保冷剂，其实还蛮贴心的。对，它是三片就放了三片保冷剂，所以就是还蛮重视他们的品质的。那我先拿出我最想吃的这个千层派，它外带是用一个像铝箔纸的包装，看一下千层派的侧面啦，好疗愈哦。而且它外带不知道为什么没有什么汤匙之类的东西，所以我决定直接用咬的。它这里面有香蕉、草莓、奇异果耶，来吃一口看看，应该会先咬到香蕉吧。香蕉味蛮重的，我觉得日本人都很爱吃香蕉耶。不好吃呢，还不错。然后它的千层派应该要很多层，是它不是主打很多层，它是主打内馅很丰富的那种千层派。有些千层派是薄薄好几层的口感，然后内馅是比较薄。它这个是主打的，就是它的内馅很爆炸，可是它的那个层没有非常多层，大概就是没有到十层吧，因为它水果很爆炸多。好吃，难怪他们说一定要买水果口味的。好吃耶，爸爸，你来试试看，给你吃一个草莓。草莓，嘴巴都是吗？宝宝，你试试看这个奶油很好吃啊。你做好了，一直乱用，好好吃哦。刚刚就看他那个灯嘛，那两只。不要看这个灯，宝宝，你们看，它拉开的每一层就是这样。你试试看它的薄皮好了，我直接吃不掉。你想吃它？好好吃哦！那它的好吃跟上次的深蓝不一样，你的手是不是长大了？好，那我现在试试看下一个口味。另外的蛋糕就不是千层蛋糕，就是栗子蛋糕。香栗子蛋糕，我老公就不知道为什么买了一堆栗子蛋糕。这是原味栗子吗？天哪，它味道好重哦。又它这边上面一整层全部都是栗子。它的外层这边都是栗子，然后中间就是海绵蛋糕。哇！然后海绵蛋糕鲜奶油，海绵蛋糕鲜奶油栗子，然后鲜奶油中间也有栗子。你干嘛？你干嘛？给你吃一个。
十块。哇哦！它是好爱的，真的没有叉子吗？你先帮我按暂停。这里有叉子。啊，等妈咪，等妈咪吃一口。好，因为没有叉子，所以我现在还是用力咬一口。嗯，超绿子很大块，超绿，还有汁，但它的甜度并不会很甜。这是我很意外的一件事情，我本来以为它会非常甜，因为日本甜点很多都超甜，它会带有一点微微栗子的苦，也不是真的苦，可是就是有栗子味。好，小包你要不要吃一块？嗯，还可以啦，可是我还是觉得水果蛋、水果千层胜。那我现在来吃看另外一个，另外一个就是哒啦，没了，时间到了，暂停了。再换另外一个。一月限定是蜂蜜口味。嗨，很多人排队的松饼，我们现在要打开来吃吃看喽。好吃哎！哈哈哈，很好吃，对不对？的呢，我买了一个这个超神奇的去污渍的，因为我今天穿的这件白色的帽 T 沾到很多吃东西的污渍，然后因为就是带小孩难免，然后刚刚呢我就把污渍的地方，今天好冷哦，我们刚刚买了一个很酷的糖，体温提升两倍的糖果，还蛮好吃的啦。然后它体温提升的方式应该是因为它是爸爸，它是什么姜吗？这个，嗯，上面是字啊，有点辣辣的，微微辣的姜糖，好吃。还有一点点黄色的污渍，它现在慢慢淡掉了，你看几乎快要不见了。然后刚刚这边有污渍的地方已经见了，很神奇耶。所以如果有人想要我推荐有什么药妆可以买的，我这次有买到这个，我是现场就用，所以你们也可以去买，就回到家里如果遇到一些突然的意外产生，像这样就可以请一个，还蛮便宜的，我是没有凑到免税，不过买下来大概台币100多块吧，还 OK。 然后他付这个，他还付这个棉，是可能你弄上去，然后用这个再把它搓一搓，它就把那个污渍弄出来，是个很神奇的东西耶，我觉得很好用耶，棒棒的。